气男演员菅田将晖突然发布了一条动态，宣布了自己结婚的消息。从动态中可以看到，菅田将晖的结婚对象正是他频频搭档的女演员小松菜奈。菅田在动态里直言，虽然眼下的我们还不够成熟，但领证结婚是深思熟虑之下做出的决定，未来的人生自己一定会好好努力，为妻子创造一个温馨幸福的家。除了官宣外，他还隔空表白妻子，过去的时间里你是我的幸运支柱，从现在起你是我的家人了。看着如此爱意满满的官宣动态，网友们纷纷直呼超甜，还有很多网友对此表示非常意外，没想到剧里的偶像 CP 竟然真的会在剧外结婚。据悉，菅田将晖与妻子曾经合作过多部作品，高颜值的两人只要在剧中同框就超有夫妻相，被粉丝们疯狂磕 CP。 早在去年三月份，两人就爆出了热烈的消息，但一直未得到两人的正面回应。如今的他们由屏幕上的默契转为生活上的夫妻，这样甜甜的恋爱情节简直不